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集真正的蜡笔小新。春日部五傻变成五只可爱的蜡笔，每人都拥有一种颜色，他们的使命就是被用光，从而实现作为蜡笔的价值。首先，作为红色蜡笔的小新第一个被拿走，小新很享受这种被使用的快感。紧接着就是粉色蜡笔的妮妮，妮妮感到很幸福。随后黄色蜡笔的阿呆被小朋友用来涂电车，瞬间短了一大截。此时小新调侃到，作为精英的风间居然没有人使用。风间表示，只要有人画风景，自己就能排上用场，不过里面的小朋友好像没有一个画风景的。于是风间决定换个地方看看。此时有个小朋友正在画大海，蓝色风间欣喜若狂，表示自己的机会来了。然而小朋友却拿走旁边碧蓝色蜡笔，风间白高兴一场。此时小新和阿呆又被拿去绘画，而粉色蜡笔的妮妮也被拿去给兔子上色，一下子就用完了。妮妮成为第一个被用尽的蜡笔。这时一位小朋友在画水果，风间又看到了希望，但是最终还是选择了黄色蜡笔的阿呆，因为他要为橙子上色。经过一番涂抹，阿呆也完成任务。看到妮妮和阿呆都完成使命，他们很是羡慕。接下来他们只能再次选择转移阵地，不料小新被路过的小朋友踩碎，变成了三节。此时绿色蜡笔的正男突然被一只手抓去，最后被拿去为森林上色，正男的任务也完成了。此时就只剩小新跟风间两只蜡笔。风间仿佛听到有人在呼唤，伴随着呼唤声，他俩来到园长的办公室，园长正在画红绿灯，红色蜡笔小新正好被拿去为红灯上色，小新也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很开心地跟风间道别。现在就剩风间孤零零一个人，于是便大哭了起来。这时一位小朋友跑来向园长借蜡笔，直接取走了蓝色蜡笔。风间临走还跟园长说一声谢谢老大，不应该是叫我园长吗？最后风间也顺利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然而他是被拿去为动感超人上色的。你们知道刚才那个小孩是谁吗？